哇！他跑去哪？然后过来了。那你看，他在哪？然后就跑过来，他在上面呢，你就一直。他家住那里耶。好了，走了，下来了，给别人看了，给别人看了。他爬楼梯耶。过去了。很可爱哈。哎，来，跟我们一起玩吧。你看到吗？好可爱呀！有吗？有可爱吗？哎，这里。哎。因为他想办法把它放下来，然后下去，然后他不是他看到说宝宝你来，好长啊！大只的熊熊，你说玩熊玩，快点，来，你去哪里？对啊，他可能整个吃住空中的了。好，那走了。好了，拜拜。好，走了。